所以我为什么是我老婆最好的朋友呢？因为你可以让我贴假睫毛，还可以贴双眼皮贴，还能挤黑头。黑头我现在不能弄了啊，你弄可干净了。等一下，睁眼让我看看。哎，给我掰开了。等一下，好像真的有点丑。我感觉还挺好看的，显眼大，把下睫毛也给我贴上。我再给你贴个双眼皮，睁眼。粘住了。以后要是有个女儿，一起霍霍我不？一个给我贴眼睫毛，一个在我脸上画画，那我还挺幸福的。哎呀，睁眼。我想有个女儿，咱俩单独去，你敢不敢唱歌？不太想去。走。他还可以陪我做很多不敢做的事情。把你想唱的歌都点一遍，我陪你唱。就像去 KTV 朋友多的时候，我一般都不唱歌，他就单独陪我来 KTV 唱歌。这种爱是比我自己还要懂我。怎么在这儿啊？不是宝宝，你怎么买了冰箱回来？哎呀，我忘改地址了，我是给爸妈买的呀。老家冰箱不是制冷不行了吗？我看海信有换新补贴，挺划算的。这个500真空魔方，平时囤个菜啊、水果啊，吃不完能真空保存，不影响口感的。这俩老舍不得丢东西，这个储存冰箱再适合不过了。冷冻区还有低温锁鲜，拿出来还是原来的味道呢。搭配4+加除菌净味儿，还不容易串味儿，还是60厘米纯皮全线，妈肯定喜欢。这结完婚头一次回去就给他们整这么一个大件儿，那他们以后眼里更没有这个儿子。现在咋办？都在咱家呀。我联系好转运了，明天就给他拉走，而且我都跟他们讲过了，他们已经知道了。冰箱用上了，特别好。你中秋回去的时候不是提了句家里的冰箱旧了吗？回来又挑又选的，可上心了。他总是很细心的，帮我处理好很多事情，也会刨根问底的解决我的眼泪和情绪，还会陪我干着无聊的事情。他不但是好的爱人，还是我最好的朋友，和真空冰箱一样给我最贴心的陪伴。其实我想说，遇见你真的是我最幸运的事。